有一种美味会让人心心念念，让人难以忘怀，更美好的让人想要分享给全世界。在香港有一间餐厅非常非常有名，叫做福临门。这间餐厅呢是众星云集、富豪追捧的一间餐厅。拜疫情所赐，龙月有机会可以请到福临门的厨师，而且不是只有一位而已，他们请了4位的主厨过来这一边。自从我朋友邀请我来龙月吃饭之后，后来我发现我爱上这个餐厅。所以今天我跟大家来分享他们的一些菜色，从他们的点心到他们的主食，跟他们的一些手工的菜，我想可以期待一下，让我们来分享一下它的美味到底有多厉害。来龙月这边啊，如果你想要吃他们的正宗港点，一定要中午来，因为他们只有中午才会有港点，晚上是没有的。这个是他们的鲍鱼烧麦，它做的层次分明啊，然后还有他们的这一个蛋白海鲜烧麦，哇呀，这个好像可以一口直接吃下去，因为我刚刚隐约看到这里面还有干贝，然后还有其他的海鲜，它的这个皮是薄的，然后它海鲜的味道搭在上面，吃起来感觉好像在吃那种海鲜河粉。那我刚刚在夹这个时候，我有感觉到它这个肉是很扎实的。它除了鲍鱼的口感以外，这个里面还有香菇，还有一些海鲜的那个姜泥在这里面，所以它吃起来就是碧琪，有点脆弱。因为就是说，你吃的这个点心啊，这种烧麦的感觉会让人家觉得不像在吃点心，好像在吃主食。就是它用的每一个食材都很清楚，然后它的用料啊，让你觉得它吃起来口感是很饱满、扎实。龙月这边他很敢给食材，然后很用心在做这些食物，所以相对的单价稍微高一点点，代表这一间用的东西是真材实料、扎扎实实，他根本就不需要去这边减一点、那边减一点，是完完全全的是做一个最好的一个呈现。香港每一家每一户人都有自己的煲汤，那就有一道汤，就是我很喜欢龙月的一道汤，就是他们的响螺煲汤。我第一次来龙月吃到这个响螺煲汤的时候，我心里想说好奇怪，因为我吃进去的话完全没有螺肉的感觉，但是有螺肉的香气。这个师傅很厉害哦，我跟他喝这个汤的时候，就是说这个汤里面除了他放了香螺、枸杞、虫草、金华火腿等等，应该还有一些。那当他在熬这个汤，熬煮这个10几20个小时，熬煮完之后，他会把这个料拉起来之后做一个干燥，干燥之后他把它冰起来。那其实我觉得它是有点像就是另类的熟成方式，所以他把它干燥完之后，他等到客人如果点这道汤，他再把这个汤拿出来，跟干燥过的香螺放进去，再煮20分钟，把味道再吐出来，所以造就这一碗迷人的汤头。好了，每一间粤菜馆都一定会有叉烧，都一定会有烧肉。那龙月的叉烧让我喜欢的是因为它是甜，但它不腻，因为它上面它刷的是蜂蜜，然后真菌的口感蛮好的。那因为它选的话比例是刚刚好的，它的瘦肉的比例是比较高，可是它让你吃起来是油脂含量是高的，也就是说它选的第一，肉的品质很高；第二，肉的部位很好，这个超厉害的。所有人想要做烧肉，都想要把这个皮做到有脆度，但是都不好做，做不出来。当你把脆度做出来，通常都做到太硬。我觉得这个脆，它拿捏的是刚刚好，就是你顶一下它就破掉了，可是又不会让你觉得它没有口感。你看哦，它的瘦肉、肥肉，再加上它的这个皮，是黄金比例的1:1:1，刚刚好哇，超棒的。再搭配它的这个蜂蜜芥末籽酱，整个把它的香气跟油脂拉出来，很明显的吃到这个主厨的功力。这道菜是我自己个人非常喜欢的一道菜，当然鲁哥也不是常常都吃得到，你可能要到就是正宗的粤菜馆，他们可能才有，而且现在鲁哥非常非常的贵。跟大家分享一下，人家说啊，一鸽胜9鸡。就代表一只鸽子的营养价值比9只鸡的营养价值还来得高。像这种鸽子的做法，通常都是卤炸，炸其实应该就是做脆皮，然后或是白卤，然后还有煲汤。卤鸽煲的汤超好吃，超棒。其实你做一只卤鸽跟做一只烧鹅的工序是一样。然后你看烧鹅可以那么大只，然后到大面积的做，跟卤鸽这么小只，还要把里面沾过这些酱料，然后腌进去，其实都很困难。那其实在吃的时候，很明显你可以吃到它用了很多的香料、中药。腌的这个肉，所以每一口吃进去的那种香气都是有。他们这个卤鸽啊，不在他们的菜单上，但是你们今天看到这个影片的时候，下次来你可以指定这道菜，或者你提前预约，
这道菜真的是太厉害了，而且是超级用心。它这道菜叫做蟹膏粉丝煲。那顾名思义的话，它就是把这个螃蟹的蟹膏整个都把它拆出来。它不只拆膏，还拆肉，就是它真的是自己拿一只螃蟹，然后这边拆，把肉拆出来，然后把蟹膏挖出来，再把跟它的这个粉丝拌炒在一起。你知道吃这种快炒类的这种食物啊，最让人家兴奋、最让人家感动的就是锅气。因为如果我们吃这个粉丝，它看起来没有烟哦，就一吃下去，哇，是烫嘴的，然后那个热气从里面冲出来的时候，我觉得我看太厉害了。你在吃每一口粉丝的时候，都有满满蟹肉的香气，然后还有那种蟹膏的那种咸香，蟹肉的鲜甜，很好吃，很好吃。这一道炒饭是他们这一边算比较特别的一个炒饭，叫魔鬼炒饭。可是，一般来讲，人家想说魔鬼炒饭是不是很辣，还是说魔鬼炒饭是不是因为它调味料很重？那我们请他们这个比较专业的经理人来跟我们分享一下魔鬼炒饭的由来。这道魔鬼炒饭是我们店内的镇店之宝招牌。那它的来由是有一次简师傅在做菜的时候，店里来了一位就是贵客，是金庸的儿子查良镛先生。他其实是《明报》的一个美食家，然后他也是写了很多美食的传记。他那天就跟简师傅下了一个挑战，说我今天想吃炒饭，但我想吃一个我没吃过的炒饭，那些什么扬州炒饭这些都太常吃了。那简师傅就说没问题，他去厨房看了一下材料，他就想说，既然他来挑战我，那我一定要给他吃一个没吃过的。所以他当时突发奇想，他用不同的辣椒、红椒汁，用不同的酱汁，他自己做了一个特调。其实他说他当时在做这个酱汁的时候，他都没想法了，他也不知道做出来是什么味道，就是非常即兴发挥的炒出了这道香辣，可是却不会让你辣到吞不下，需要喝水的这个辣度的一个这个魔鬼炒饭。然后他推出这道炒饭的时候，其实叫什么名字他都不知道，所以查先生问他说这个叫什么名字，他就想说他的威严，他的徒弟就叫他魔鬼，所以他说那既然是我炒的，那不如就叫魔鬼炒饭。过没几天，这个查先生在《明报》上写了一篇专栏，我吃过最好吃的炒饭叫魔鬼炒饭，这道菜就爆红了，然后就人山人海的排队，每个人都想要去吃这道魔鬼炒饭，他就是这样演变而来，所以我们就把他的这道招牌菜放在我们餐厅作为我们餐厅的镇店之宝。所以是平常人来都点得到吗？对，这道菜在菜单上，但是有点到魔鬼炒饭的话，我们就应该知道说，他应该是个熟客，或是有听过这个故事，不然一般的客人来吃粤菜餐厅还是会点比较传统的。所以如果点到魔鬼炒饭的话，我们就会发自内心的觉得说，哇，他一定是个行家或是熟客了。行家。所以建议来这里的话，如果可以吃一点点辣的客人，必点这道魔鬼炒饭。但因为我已经吃很多次了啦，然后我也很喜欢这一道炒饭，是因为它颜色很重，它的材料很多，包含它这里面也有豆豉，它那个香气啊，还有它那个锅气是很饱满的。我觉得食物这一件事情哦，如果你把这个食材传承，就是上一辈的一个风味，然后结合现代的创意，我觉得这是最难的一件事情。你要把食物做得很精美，而且重点是吃起来又要很美味，然后口感又要很细致，我觉得是很难很难很难。可是蒞悦他做到，所以我们今天把蒞悦的一些食物跟大家分享，带上你的爱人，带上你的家人，不妨你也来吃吃看。那喜欢我们的频道，也可以订阅，也可以按赞，跟着汉涛天下，我们一起淘尽天下。下次见。